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们这个月的促销 Thomas 3D Miracles 时光 3D。 好，我等一下我就会教大家怎么把这四样东西擦在你的脸上。等这个睡觉面膜的时候，我就介绍一下这个Thomas 时光 3D 的那个成分，三个主要成分是什么。它第一个成分呢就是葡萄跟那个 Japanese nut feed， 所以那个葡萄里面呢是有很多的白藜芦醇。白藜芦醇有什么功效呢？它是著名了的是抗氧化剂来的。我们公司呢用高科技把这两个成分用胶囊包起来，所以当用在我们的脸上的时候，这两就是它的胶囊会破，然后它会慢慢的释放那个营养给我们的皮肤吸收，所以呢我们一整天呢都是在吸收着这个成分，这个很高科技的成分，还有就是不断的给予我们皮肤抗氧化。为什么抗氧化很重要呢？因为我们就是躺着也会老化的，就是我们空气有很多自由基，这个自由基就会促使我们的皮肤老化，所以这个抗氧化剂呢就是对抗这个空气的自由基的。第二个主要成分呢就是有 Vitamin B3。 Vitamin B3 呢有五大功效，第一功效就是亮白，第二呢就是除皱，第三呢就是控油，第四呢就是强化你的角质层，第五呢就是舒缓你的皮肤。所以这个成分呢是可以让你的皮肤从里面透亮出来的。还有第三个成分呢就是仿生肽，它是可以被皮肤吸收的氨基酸来的。氨基酸呢联合在一起就是组织成蛋白质，蛋白质组织成它胶原蛋白，所以呢我们皮肤如果没有胶原蛋白的话就会变得老了。十五分钟到了，我就把这个 sleeping mask 这样子用水擦掉。现在呢我已经擦了精华，我就用这个按摩银环精华按摩进去。做了睡觉面膜的这边脸哦，它的毛孔会比较 Q， 你看这里毛孔会比较粗大，然后这里呢会比较保湿，比较镇定的，然后比较紧实的，这边呢是比较松弛，你一按下去就知道了，这边是比较紧，这边是松。说不心酸那是假的，如果我真的没那么爱过，爱着一个没有灵魂的